那时候很长时间可以玩游戏，所以那时候花了很久，一两个月在玩 Minecraft 吧。我记得我玩很久，我探了蛮久的。我那时候记得我去年8月11号的时候，我还在探桥梁那个结构，然后现在我们要正式的探进去。832176，刚怎么死一票？我跟你讲，其实最危险的是宝藏屋里面的结构，桥梁的结构还好，但宝藏屋里面的结构真的是多到里面的朱布隐瞒兵真的是多到很夸张。全力会跑，可能剩下跟着为我高亢。哦，怎么在这边呢？口风不能让你有事。
干你鸟，我就知道，你活该啊你！妈的，还给我从上面跳下来，当你什么？你哇靠，当你是神是不是啊？直接挖走。我没有见识哦。尴尬了各位，没有见识怎么办呢？没有见识，只好用剑啦！啊，干你娘！我错啦！啊，才这只哦，妈的，这只而已，干嘞，哈哈哈嘿，来，就是这一刻到的时候，太高了小狗不，哎呀，轻轻松松打死一只，给我你的剑石吧，老兄，不然我使用我的阴二招数，不要，箱子里面明明就有剑石，没差。这是什么？哦，这只也是剑的，拿剑的。Prado you，Prado you，拜拜。那这边就召集。说实在话，这边是要干嘛？很多都不知道。怎么会有这个？都找不到那个东西怎么办？要下去吗？桥下有什么东西吗？我不知道我想要透过观察者模式给他看一下。我实在不知道这个东西有什么，有什么吗？其实老实说也没有东西啊。这个作弊模式就这样开启了。有箱子我当然是没有要开啊，作弊没有要开箱子。但老实说，那个桥的结构就真的长这样就长这样。上面还行啊。哎呀，有箱子啊，可是它这个好像是罗盘吧，这没有什么东西。其实是有箱子的，我现在才看到，但这个被埋住了啦。